不出意外的话，还是出意外了。昨天放的这个空投效果也是搞毛啊！昨天放这个核弹效果也是非常震撼的呀！看一看家里面还剩下多少烟花了，这也没多少烟花呀。告诉你们一件事，主播最近想领养一只宠物了，你们说养一只什么宠物好了？直接打在公屏下方，评论最多的就领养那只宠物。现在出发去宠物店去瞅瞅。哎呦我去，太吓人了！在我们去宠物店的路上，发现了有一台车居然起火了，消防员正在灭火中。你们开车也要安全第一。到宠物店了，现在我们进去瞅瞅，看有什么小狗小猫的。一进门就发现了一只小狗，还怪可爱的，嘿嘿。这里面有好多狗粮呀，这狗粮也太多了。原来小狗也喜欢吃零食呀，嘿嘿。这个不是小啤酒吗？这个小狗吃了会不会呕吐呀？嘿嘿。宠物店的老板说这里面有很多小宠物，现在我们去瞅瞅。老板正在跟我们介绍狗的种类和价格。这个不是小猫吗？它好像正在睡觉。这个是什么呀？难道小猫也打吊针吗？还是头一次见，嘿嘿。这个好像是小狗，它好像也生病了，正在打吊针。不是吧，这小狗也太奢侈了，吊针也是安排上了。头一次看见宠物打吊针，嘿嘿。问一下你们说养一只小猫还是小狗？评论在主播作品下方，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